有没有补光啊？拉蒂的脸好黑哦。种族歧视哦，开场就种族歧视哦。不是，不是。嗨嗨，阿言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大家应该都知道我跟霸龙啊。我已经老掉了。你们已经，靠腰，你们才直播几次，已经就老掉了。我们两个都还不到一岁啊。对啊，年轻到不行哎、欸。我是炎亚艾利克，大家可以简称我阿炎就好。他不是左边跟右边的名字吗？哦哦，我是阿炎，这是炎亚，这是艾利克。请问你熊宝贝口径是多少？今天比较小，今天是九 mm 的，也是很大。哦，他们说阿炎会累格哎，真的是。就偶尔啦，有一下下来。还是你其实速度太快，他没办法捕捉到你，他就会太累。大概吧，就是残影，那是残影，残影，拜托。就跟你说，两只老虎都很快哈。那你们好快，慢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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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你这样讲，这样讲不行啦，你这样子。哦哦，还没十点呢，还没十一点。你怎么十一点吗？怎么可以随便讲男人快呢？这样子不行。动作很快，这样可以吗？你的动得也很快。有人进来了，有人进来了。哎，来了哎！哦哟，我的天哪！こんにちは。狗狗 ，Hello。被乱入了。哇，我们的救星主持人出现了。那我要放土哦。请问这是贵族的聚会吗？狗来个十分钟，等一下就要走了。是不是你们下次要找主本来？可以啊。那我要放他的照片吗？人家哎，对了，主本是狗的兄弟耶。哎，对。对啊，你们亲家呢？什么亲家？就是亲戚嘛。亲家是什么？狗嫁了是不是？亲家是不一样的东西。你这样讲会让人家误会。对了，狗也好久没有遇到阿炎。真的假的？没错。赶快叙旧一下。上一次去台南外拍之后就没有遇到过啦。没有啊，我们有去、我们去那个什么啊，石鼓的时候就一起去啊。就是那一次之后就啊，石鼓不是在台南。嗯，是。哦，对了，台南在哪？选择性遗忘。大家可以用各种奇怪的问题攻击阿炎。快快快快，让他直接。还是我要放阿炎的影片？对，你 要放吗？等一下，我们要做一个那个圣职计量表，它就一直往下掉这样。来，让我们请看 VCR， 手伸出来。好棒！真的吗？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什么东西？看直播后面，要被拍到啦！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这是谁？哦，好。怎么变这样子啊？完全没有什么屁用，你知道吗？你完全没有办法阻止他，完全没屁用。你现在开放聊天室报名，开放聊天室报名啊，阿炎暖床啊。两边都是我自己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买一边完全没屁用啊。两边我要全买是不是？我要现在弄吗？现在开放报名啊！哎呦，天哪，好热！现在店里面。现在店里面有三位可以选，那大家任君挑选。那记得刷卡付现都可以，我们也可以扫。银行在这里啊，请把手伸出来。对，这是我们个别的银行账户。我会后置，我会后置。阿炎感觉就已经不是第一次上节目的感觉，感觉就很得心应手啊，是不是？私底下都有多多开视讯。对啊，老人并没有，可能不是在 YouTube 了，可能是在其他的平台这样子。什么 Tube 之类的吗？然后还有自己的那个 Only Fan 这样子，靠腰我也想啊，拜托，不是那个意思啦，靠腰啊，大家听到了，听到了，赶快去搜寻，搜寻啊，把网址贴在聊天室里面啊，等下就把它后置上去，哎，靠腰，啊，怎么了？完了，我现在他已经醉了，他醉了，没收工就骂脏话，对啊，你骂脏话，我们这是亲子台耶，你怎么可以骂脏话呢？我们最低年龄限制是18岁啊。我的频道非常健康的频道。对，正经的知识。
很震惊，很震惊。听不懂。他兴奋到模糊了。里面才放了个什么影片，说这是健康的频道，怎么回事？没有，没有露出。对，没有露出。没有露出。完全，我的形象完全就是被出卖了。你像你那个蓝牙喇叭放那位置就不对啊，你应该放在耳朵上。你要放，对啊，你要放在耳朵上、啊。位置要正确，然后位置要正确。喂，听不到 ，Hello。喂，嗨 ，Hello。欸、狗调个东西，等一下、哦。好，跟你调。哎、欸，他直接他不见了，他走了。放松事故，放松事故。不是哦，狗发现。时间还没到哎、欸。调错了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他有说要走了吗？他要掰了吗？还在啦，白痴哦、喔。